老子们，俺今天可开心了，因为俺今天俺几个可以去坐飞机了，人生第一次坐飞机，没有一个坐过的。小时候一直想长大以后，如果能带着自己爸爸妈妈到处走走看看就好了。现在算是慢慢的可以实现了。然后今天带俺爸第一次坐个飞机，对，开心。俺得给俺爸出来，咱一会儿看俺爸是啥反应。走，走。爸爸，爸爸，给你说个事儿。啥事啊？我带你去坐飞机呀。真的吗？真的呀！我的梦想实现了，我一辈子没坐过飞机，他都坐上飞机了，行吧？你开心不？开心，高兴死了。没想到能干出一回坐上飞机了，我家都得给人家炫耀炫耀，给人家骗骗。对。把你收拾收拾吧，咱得穿上样等的行不？行，乖。你呀，你最怕俺去坐飞机吗？我不唬你。哥，你要见人坐了，开心不？开心。咋不？没坐过飞机了。咱这次我也没坐过，你收拾收拾。哦，收拾收拾，咱这都出发。行，走。咱体验。行，体验。开心不？开心。耶耶！你去吧。我不去了，我在家看家呢。家里老吵吵不行。那你在家找我自己行。收拾收拾。行。走，看我们也收拾好了吧。你们在家经常在外边上哪一块这样的都啥精神都见了，也找不着毛太他姊妹了。知道。该不俺带他玩去看看，主要是去见识见识，行吗，妈妈？乖。妈妈，下次俺会带你去。俺去不去的那家人那也离不了人，那三爷爷还有家人。行。爸爸，这是谁是吧？走吧。俺爸洗的。坐飞机都有哪些流程？妹妹啊，你得认真搜索，俺都得跟着你啊。这里边最有学问的就是你了，不会做。我先做个攻略，反正咱到哪浪费时间了。到飞机场了。咱徐州的观音机场。第一次来。走。你，他俩洗的。你说啥了没有？坐飞机场了。经理。一会儿坐飞机了，高兴的。我坐飞机了，别跟人说哈。妹妹，先吃啥？先取票。登记牌。行李还得托运，还多贵呗，100多块钱一个行李箱，我的娘嘞！张萌萌，张盼盼，王文文，到。王多贤。他飞机高，不能高呀。还不多岁来了。还不多岁了是吧？1984年，庄稼还没收割完，女儿躺在我怀里。打火机第一关我侄子教的。人收了钱了不？我台北总管抗疫总监，我提前教的。是的，你听见广播了呗是吧？俺爸听话。我也收了钱了不好看。丢人呗是吧？终于见着真飞机了，别打了。一会儿咱就坐了，爸爸哈。明天我要去邻居家再见。这里鱼是远必吃。我吃。你带的全麦谁吃啊？人们天天说的全麦，坐飞机都必须吃一个，给我一个呗。对。你是愿意吃吧？我不吃。我得锻炼锻炼，我下回再走了，我就不怕了。对押韵的是吧？适应一下子。好，管爸爸。女儿躺在我怀里，睡得那。你的乡人可能找着外人拿走过来。没事，能找着了，爸爸，放心吧。太开心了，能气死了。还在一沙子上，只有不容易。你看，直接到飞机里边了，直接到飞机里边了。是的。飞机头。在这给你妈看看。
把东西带我坐飞机了。给了自己2拳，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，这是他的青春留下来的散文诗。这10年后，我看着泪流不。到哪了？到哪了？到哪了？走，出发！快点，老表。热不呀？不热，有点暖和。有点暖和是吧？不过，现在椰子了。这老椰子，你别在跟人家打着头了，不得让我打一个大板。俺爸真好玩。来，文姐，那个我提一个吧，是非常欢迎你们来到海南，来给我们这边给这边的狗笼助笼，真的欢迎你们。一直看你们在家里带水果都一直带的挺好的。谢谢，对，欢迎你们哈，我们也会努力的。好，努力，芒果，加油！芒果是树上结的吗？明天带你去果园看看，叔叔你就知道了。明天咱去果园。你看看这，我不知道咋回事了，哪去？没有。